拜登和泽连斯基在 G7 峰会中结束会谈后宣布，美国再一次的向乌克兰提供军事援助，价值约为3.75亿美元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小辉观察。在最近日本广岛举行的七国峰会上，值得一提的就是呢，这次的七国峰会还邀请了乌克兰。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到场后，受到日本的亲切的款待，并且呢和美国总统拜登进行了会谈。那其中呢最值得关注的莫过于就是俄乌冲突了。在乌克兰和美国的双边会谈上，美方表示将给乌克兰送上军事援助，拜登向乌克兰承诺会再次给乌克兰提供新一批的武器，其中包括了弹药、火炮、装甲车辆等等。那除了这些常规武器之外呢，最受关注的莫过于美国向乌克兰提供 F-16战机了。自从俄乌冲突以来呢，制空权一直掌握在俄罗斯手中，因为呢，俄罗斯和乌克兰相比，武器更加先进，例如苏35、米格31等都是最为先进的战斗机，而乌克兰空军还停留在苏联时期的米格29和苏27等等，这也使得乌克兰在防空作战中一直处于被动防守状态。一旦美国给乌克兰提供 F-16战机呢，这会使得乌克兰空中战局稍有改变。要知道，在此之前，为了防止俄乌局势失控，美国及其盟友达成一致，不会为乌克兰提供 F-16战机。那虽然乌克兰多次申请呢，但都遭到了拒绝。但是呢，面对俄乌冲突中呢，俄罗斯优势越来越明显，美国不得不向乌克兰提供 F-16战机。除此之外呢，美国还表示会帮助乌克兰训练飞行员，以便他们尽快上手。而对于美国的军事援助呢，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表示非常感谢。在此之前呢，俄罗斯曾发出警告，美国等西方国家呢一再提供武器给乌克兰是在玩火自焚，只会加剧俄乌冲突。这次美国向乌克兰提供 F-16战机，也使得俄罗斯向美国发出了最后的通牒。俄罗斯表示呢，美方将 F-16战机提供给乌克兰，会给冲突带来更大的危险。但是呢，美国置之不理，甚至呢在七国峰会上呢决定扩大对俄罗斯的制裁。而面对制裁呢，俄罗斯表示，一旦这么做，将会给世界经济造成不可挽回的影响。那对于乌克兰来说呢，即便美国支援 F-16战机会给俄罗斯带来一定的麻烦，但也无法在根本上改变在乌克兰制空权上的劣势。那因为呢，冲突爆发初期呢，乌克兰的大型军事基地呢就被俄罗斯摧毁殆尽。虽然还有米格29和苏27等战斗机，但是呢，乌克兰一直属于被动防守状态。即便有美国 F-16战机的支持呢，依旧无法改变颓势。那虽然 F-16战机和乌克兰系列的战机相比优势明显，但随着乌克兰大型军事基地被毁，而 F-16在作战时必须依赖大型的空军基地，如今的乌克兰只剩下一些野战机场和备用机场 ，F-16战机的优势呢也变成了劣势，除非呢修建大型军事基地。但是呢，如今乌克兰的防空系统还远远达不到要求，一旦在境内建设大型军事基地，则会很快被俄罗斯发现并摧毁。但是呢，话说回来呢，虽然拜登答应向乌克兰提供 F-16战机，但具体交付时间和交付数量并没有确定。或许呢，乌克兰还需要等上一段时间。但是呢，预见的就是呢 ，F-16战机无论何时交付，一旦抵达乌克兰，都会给乌克兰带来一定的麻烦，势必会遭到俄罗斯的反击，甚至动用大型武器。毫无疑问呢，这也势必会加重俄乌冲突，届时呢，承受苦果的还是乌克兰百姓。好了，本期内容就到这里，大家有什么观点可以在评论区互动，我们下期再会。